打拳击了。拳击，嗯。Hello，Hello，呀，这不咱浩然吗？第一季的浩然吗？我给你准备好衣服，现在先换一下啊。行，好，那我先去换衣服，我先换衣服。第一季的董浩然，哎，浩然怎么样了？结婚没有？没结婚呢。好像分了。分了。分了呀？上一季分了是吧？我看了一下微博，好像是。啊，你还看人微博了？我也是通过微博看到浩然。我们这个课堂家族最八卦的人都出现了。哎，我觉得也正常，就说谈恋爱谈了一年多的时间，然后彼此了解的更多了之后，有可能选择分手也正常。行，你朋友来了，你就先和你朋友练吧。行行，好好行，谢谢教练。没事没事，哎，好像成长了，成长了，成熟了，嗯。啊，换了啊，对啊，来，你带这个，你给我准备的吗？对呀、啊。然后就是咱们先打一下直拳呗。好啊。啊。两个人都是运动员。看、啊、直拳。拳、啊。啊，干干干干。我觉得有事儿。对啊，是不是你就更有压力呀、啊？怎么样，爽不爽？太爽了！放松一下。你先走一走，不要坐着。不要坐着，喝喝水，然后咱们上坐会儿聊聊天。今天走，飞、嗯。他们本身就是朋友是吗？对，本身就是朋友。好久没有这么爽过了。你最近在小屋怎么样？其他女生，那你是有没有你自己的一个看法的？有一个女生就像我们运动队那样，就有一个女生跟你可以互呛的，就是跟兄弟一样的那种感觉。这种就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我们运动员之间聊天最舒服的一个方式了。嗯，那挺好的。就每天你知道我最烦恼的是什么吗？嗯，就是写信。就我现在就烦恼就是有两个女生，一个更像是姐姐的感觉、嗯、一个更像是妹妹的感觉。妹妹就是韩萌。嗯，就是我不知道这个女生我要不要一直就回她的信，另外一个女生我是一直在写给她的，我感觉她们都挺关心我的，但是我继续回我之前的那个女生的话，嗯，然后我突然不回她，我觉得不太好。嗯，明白。那你不是说那个 A 更像姐姐然后 B 更像妹妹，那你是喜欢就是跟姐姐相处好一些呢，还是像妹妹相处好一点，你觉得是更舒服，更想就是继续给她写信？嗯，我觉得说实话跟 A 女生就是聊天，我们往往有很多东西都想到一块去了，嗯，就聊起来很舒服。但是那个 B 女生的感觉就是，就之前有一日那个情侣嘛、啊、然后我跟 B 女生做了一日情侣啊，刚好约会的时候有那个小霸王游戏机嘛、啊、你知道吧，就她不会玩嘛，然后刚好就这样的去做这个，哎，那我教你啊。我当天晚上回信我是回给做一日女友的那个女生啊，因为我觉得我收了她的礼物嘛，因为他们会给你礼物，那我总该要去表达我就是谢谢你的礼物、啊、嗯，我就写了谢谢你的礼物，很开心，没有别的了。你还人家还不让人误会。其实他不是我中意的类型，因为我觉得可能他跟我的接触方式大多数都是相互在找话题，但是有些人都是控制不进去。打比方嘛，
那天我在小屋里骑那个动感单车，然后他也过来了，然后过来以后他也上来就跟我聊天。我是那种喜欢运动的时候不太喜欢去跟别人一些做过多的沟通。对，运动对我们来讲就是很专注的一件工作，就百分之百投入，不希望有被人打扰，对吧？然后你运动的时候肯定换的是运动服嘛，然后他穿的是比较休闲的皮鞋，然后那种宽松的那种衣服，那我觉得你就不适合做运动。我也跟他说，我说你要不就去边上休息吧。那我觉得我这样的表达已经够明显了。我觉得不对，不对，他这样表达不对。这个我是能明白啊，但是其实，比如说我要是站在另外一个层次去看这个事儿的话，有可能哈，会让这个女生觉得你是在关心她，也有可能是这样。所以可能还是我的表达方式还是出了点问题。他就是不喜欢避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就是在避免让他受到这个伤害的同时，然后尽可能把这个话说清楚，不要让他再产生过多的误会。对对对 对, 对。那我觉得就是通过你这个描述的话，其实已经挺清晰的了。对，你一封信你可能只能给一个人，你不可能说我对这些人都好，说我今天投他明天投他，那我把这个所有的百分之百的感情投给了五个人，或者是平均分开的话，那所有收获都得不到。刚开始谈恋爱的时候，很多男生会犯这样的错误，就是其实我的逻辑是这样的，但是他就没有遵循我的逻辑。谁有义务知道你的逻辑是什么？对对，你必须得说清楚。第二，为什么在谈恋爱的时候要遵循你的逻辑？第三，如果你那么看重你的逻辑，麻烦你用最直白的方式把你的逻辑讲清楚，而不要在这种情况下大家试不出来的。而且他当时觉得萌萌的服装如果不适合运动，他直接跟他说你去边上休息，这个有点，就意思是你别在这练了，你这多奇怪呀，是我肯定不舒服。如果他喜欢这个女生，这个女生就穿一个超短裙过来坐他旁边，他也觉得很开心。哎，可是如果之前骑动感单车那会儿他已经没有对他就是有好感，那你还什么？你还手握着人家手扔飞镖，你这不是就是打游戏的时候游戏手柄就那么还的呀。反正就是多换位思考的思考吧。对，因为确实就是对我吃过多少亏我自己也知道，那作为兄弟的话我不需要你去再去重蹈覆辙，或者是吃过我吃过我亏。走一个给大家补充一句，你看美娜，这算不算是说你们了？不是，我想到他上一季录这节目，我吃多少亏？他上一季哭的都不行了，你忘了吗？上一季他一直喜欢那几个女生当中最漂亮的、最容易被所有男生喜欢的那个女生啊。他有一期他喝多了，痛哭。然后你知道哭的时候说什么内容吗？第一是我太难了。然后第二句就是我不想录了。所以他在第一季的喜欢你我也是当中，我们能够看到小董作为一个很纯情的小男生，他每一次都直接而执着的表达，因此过程当中也受过伤的完整过程。那他后来在一年的那个是后来找了一个姐姐吗？哦，来。哈喽，你